还没有完全的明朗，就算呢台大医院景福病房外警力是24小时的在戒备，但是呢连胜文心中还是有阴影，他很担心凶手会有共犯会到医院去对他行凶，所以呢要太太蔡依珊在医院陪他。而这个蔡依珊呢也担心丈夫会胡思乱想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呢还紧紧牵住了连胜文的手，但是呢身旁朋友透露说，其实这几天蔡依珊她也是压力很大，经常梦到枪手尖叫吓醒来。统一管制媒体，警力来回走动巡视。连胜文遭到枪击之后，住进台大医院15楼警服病房，高楼层、高规格戒备。连胜文身旁还有一位保镖、三名员警以及一位保全贴身待命，外围还有18名刑警巡查。但连胜文就是不放心，担心凶手再来突袭，害怕连胜文独处会胡思乱想。蔡依珊从头到尾陪伴，每天晚上都会牵着连胜文的手入眠，但心情难以平复，曾经梦到枪手又来，尖叫吓醒。当胜文还在家务病房的时候，我亲耳听到依珊要求说能不能给他一张小床，他希望能够在他旁边24小时都让胜文知道他在。蔡依珊已经瘦了好几公斤了。连续几天下来，蔡依珊以医院为家，两个儿子也送到连战家确保安全。姐姐连慧欣除了帮忙照顾侄子之外，还气到一连发了5封简讯痛骂凶手。简讯当中，刘慧熙说凶手是有预谋的，带了49颗子弹压住连胜文的头开枪，要大家别相信误杀说法。回忆当时看到弟弟满身是血，连慧熙更是气到不知如何是好。一向个性温和的连慧熙又急又气，简讯当中还因此一连打错好几个字，但案情未明，为了让连胜文放心，连胜文家上上下下一致封口，不再对外说明。这是转过现场台北采访报道。